大家好，我是大为。最近咳嗽的人啊特别的多，这个能理解啊，冬天到了嘛，各种各样的一些小病小毒啊就开始出来作祟了。那有很多朋友啊，他这个一下子过去了以后呢，这咳嗽啊一直持续的，甚至半个月，甚至2、3个月的都有啊。那有很多朋友不仅是自己炖梨子吃，然后呢自己看着各种各样的方法，但是最终啊得不到一个满意的结果。所以今天呢，咱们就着我们的一个喉咙啊，给大家讲一些小方法。咱们所有家人朋友们啊，记住了，如果你的咳嗽啊经常咳，总是感觉这个里面啊嗓子里面发痒，有一些东西啊想出它出不来，怎么办？你记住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叫做天突。天突这个地方非常的重要，咱们的天突在哪里呢？你看，我把这扣子解开给大家看一下啊，脖子往上扬起来，从上往下走。中间这个位置啊，它是一个小凹槽，这个地方呢就叫做天突。天突这个地方特别厉害，它不仅是管着我们的肺大宝，同时呢，我们的支气管也是它的管辖范围之内。有很多朋友啊，他说老师我总是上不来啊，有点喘，这个气上不来，总是咳，怎么办呢？你就找到这个天突，不要这么转啊，一定记住不要这么转。咱们这个天突这里应该怎么做？你用手啊，你看把它戳进去啊，戳进去以后，然后往外抠。咱们就这样去做上30下到50下，手呢一定是这么戳进去往外抠，它里面呢是一个小平台。所有的朋友们记住了，天突这里啊，它虽然很多人能找得到，但是你方法用的不对，你做起来的感觉就完全的不一样。咱们就把这个手戳进去以后，慢慢的往外这么去扒拉啊，去做上一会儿，你会发现不一样。一会儿你会发现我们里面的一些小谭同学啊，一些原来出不来的地方，慢慢的就出来了。而且有很多人做完以后，你吸一口气，哎呀，这感觉真的是特别的顺畅。所有的朋友们，咱们把这个动作去做一做，感受一下。这个地方，一会儿我再教给大家另外一个方法，就是如果你真的是非常厉害，半个月、1个月都不见特别明显的好转的话，你用咱们这个方法啊。所有的朋友们，这个地方咱们去抠一抠。把它抠完了以后，然后呢，我们很多朋友说，老师我刚开始做有点哎呦呦，有点感觉到疼，这是很正常的，因为我们在这儿不好的都聚在这儿，你一定要让它松开来。然后我们做完以后呢，不着急啊，把头稍微昂一些，然后吸一口气，把气吸满，你感受一下这个气啊进去以后会感觉到非常的顺。这就对了啊！你一定要做完以后有一种顺畅的感觉。那么如果此时你感觉里面啊有一些不好的，它慢慢的就上来了，一会儿你就会感觉到咳嗽的时候会带着一些痰啊，带着一些不好的东西。这就是我们讲的排浊法。那么在这里呢，再给大家分享一个以前老祖宗流传下来的小方法啊，也是在天突上。就咱们有很多人的这个位置啊特别不好，咱们怎么办呢？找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黄豆啊，像我手上拿着这个小黄豆。黄豆点睛啊，把这个地方呢往我们的天突这里一放，把黄豆放进去以后，然后呢我们去贴上一个创口贴，创口贴一定要竖着贴，竖着这么把创口贴贴上，然后呢横着你再贴一个，形成一个十字交叉形，中间呢就放着一个小黄豆，就这么放着就行。如果呢你有像我这样的专用的这个小贴纸啊，你直接用专用的小贴纸贴上去就行了，不要动它，保持8个小时到12个小时把它撕下来，然后呢，过第2天再继续贴，然后贴8个小时、12个小时再把它撕下来啊，你贴个3天到4天左右，你会发现慢慢的你的嗓子里面不断的会有一些不好的东西出来，这些东西出来了以后，慢慢里面干净的，哎，整个嗓子里面啊就特别的清爽。这2个方法啊，它并不冲突，我们完全可以先转啊，每天去转，转完了以后去贴上8个小时，撕掉。如此重复啊，3到7天左右。好了，今天这个方法就分享给大家，希望咱们今天讲的内容啊，能真正的帮助更多的人。如果你感觉这个方法好的话，请一定要记得把咱们的视频啊收藏下来，同时转发给更多有需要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
大家好，我是大伟。到了秋冬天，有一个话题啊，就少不了，就是我们的腿脚。你会发现，秋冬天的时候，咱们很多的中老年朋友们穿的裤子啊，是一层比一层厚，而且呢，这个腿脚活动起来，明显的感觉后劲不足。有很多朋友，只要到了走路啊或者爬楼的时候啊，哎呀，这个腿脚就感觉到有力用不上来，怎么办呢？很多朋友带着疑惑来问大伟。那么在这里啊，我要给大家讲一句话，叫做腿脚的根在于哪里？在于我们的胯。胯就是腿脚的根。有很多朋友之所以感觉腿脚用不上力，其实根本的原因是因为你的胯没有打开。咱们这个胯轴啊，特别的重要。你看一下，咱们是不是年龄越大的人走路的这个步伐就越小？是不是就这样的？年龄越年轻，你看这个走路的步伐是不是走起来就跟跑起来一样？所以今天呢，咱们就着胯部的这个话题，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好的内容，教大家怎么去开胯。只要把胯打开，你会发现你的腿和脚啊，慢慢的越来越有力量。好了，咱们话也不多说，如果你感觉视频有用的话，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并且把视频收藏下来。那么咱们接下来来展示一下动作。首先呢，我们要明确一下咱们胯的位置，非常好找啊。你看，把我们的手放在我们的两侧，自然放下来。然后呢，你把你的脚，你看这么来回的转一转，感受到一个东西在手里面滑动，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的大转子。那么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这个大转子啊变得更加的灵活。怎么做呢？首先第一件事啊，把我们的脚，比如说拿我的右侧为例啊，把脚往外伸到我们的外侧，脚尖点地，然后从外向内画一个圈。你看，抬腿向内折，画下来。好，完成了这一步以后，再反向画一个圈。2。好，这么一来一回，我们为一次。那么在做的时候呢，你可以把手放在我们的腹股沟，然后在做的时候，你看来1、2，能明显的感觉到我们的肌肉发力，这就可以了。我们做这个动作其实非常简单，带大家做几次啊。来，你看，把腿往内折，然后再顺着内侧往外拉，一定要注意这个动作的细节非常多。你别看着简单啊，咱们有很多朋友做个错误的给大家看，有很多朋友做这个动作，他这么做。这么做可以吗？肯定不行的。首先第一步，先抬腿，抬腿以后内折往下，再从内侧面开始画一个圈过来。这么一来一回之间，不仅把我们的胯部打开了，我们的腹部还能得到一个充分的锻炼。所以这个动作非常好。我们右侧腿做完了以后，紧接着是左侧腿，也是一样的，腿往外打开，抬腿向内折往下，再来2。然后慢慢的回，再来，如此反复，咱们每天做，你会发现你的胯部啊越来越灵活。胯部越来越灵活，就意味着你走路的这个步伐能够迈开来了。步伐一迈开，你看一下我们大腿这些大的一些肌肉群体就能参与到我们的走路当中，你走起路来就会步步生风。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我们转胯这个动作，建议大家每天做上一个3轮左右各为10下为1轮，然后呢，我们做上一个3轮，达到一个充分的锻炼。好了，视频分享到这里，我是大伟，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啊！没有关注的朋友们，把关注给点上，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在冬天的时候啊，往往是新和老这里高发的一种季节。然后在我们这里呢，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啊，很多老头老太太一到冬天就会说，哎呀，天气冷了，老天又开始怎么样收网了，很多人熬不住的就一起往上走了。为什么会如此频繁呢？其实，在冬天的时候啊，我们大多数人他的这个里面的小管道啊就比较的脆弱，再加上冬天天一冷，热胀冷缩，那么有很多人他熬不住，那自然很多一些问题啊就频频的发生。所以呢，在这个季节当中，我建议大家2个地方要保暖。第一个是我们的头部，出门一定要戴帽子，回来的时候呢，这个帽子也别急着下，过个2、3分钟再把帽子下掉。脚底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我们说寒从脚起。脚底这个地方要穿上厚厚的袜子，但是光靠保暖不够。咱们有很多人冬天穿的非常的多，但是依然能感觉到外面的风嗖嗖的往里面去钻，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自己身上的火苗啊不足了，怎么办？那么在这里啊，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的动作，这个动作啊就叫做超慢跑。超慢跑这个动作啊，不需要到户外，咱们在室内的时候就能把它做起来，而且做完以后身上微微出汗，心跳的一个频率呢也是在
在一个非常好的范围之内。所以超慢跑这个动作非常适合咱们中老年人群体去做。那么这个动作怎么去做呢？接下来我把这个动作演示给大家，大家如果感觉好的话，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好了，我们一起来看动作怎么去做。那么首先呢，超慢跑这个动作非常类似于我们原地小跑，但是也有些不一样。我从侧面给大家演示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们把我们的腹部收紧，我们的背挺直，然后慢慢的迈出我们的步伐，慢慢的跑动起来。啊，腹部收紧，逐渐的跑动。那么这个动作，很多朋友一看啊，说大伟，你这个动作太简单了啊，不就是原地慢跑吗？其实不是的啊，讲一下这个动作的细节。首先，大家一定要注意看我的脚啊，脚一定要使劲的往前去抬，那么我们要有一种脚趾抓地的感觉。同时呢，这个手啊尽量往后摆，头往上看，然后我们不断慢慢的去交替。去找到这个动作的感觉啊，不断的慢慢来，慢慢找到脚趾抓地的感觉，头抬起来，手呢越摆越大，然后慢慢找到感觉以后，开始把动作形成1、2、3、4、5，然后把我们的身体放松，腹部一直要保持收紧的状态，然后开始跑动起来。所有的朋友们啊，咱们这个动作去做的时候，它的要求就是腹部一定要紧收，千万别把整个腰啊这么弯着或者肚子挺出来，这样不行。腹部收紧了以后，慢慢跑起来啊。每天去跑上多长时间呢？一般是3分钟，我们为一组，你跑上个2到3组就行。而且在这里呢，有一个技巧要给大家去说，就是我们的心跳速率。有很多人啊，年龄比较大了。他做这个动作呢，他总是感觉到好像，这个有点跟不上来，对不对？这个时候是什么呢？你就要把你的跑步速度放慢。那么什么是一个比较好的心跳节奏呢？就是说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可以正常去讲话。那么这个心跳速率呢，就是大概在120左右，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心跳速率。所以呢，我们就在做的时候，你能保持到这个呼吸的均匀，同时呢，讲话你的节奏不会喘，也不会被打乱，这就是一种非常好的状态。那么我们慢慢随着我们的锻炼加强，时间也可以加长啊。看电视的时候，你跑个5分钟啊、6分钟都没有问题，就这样慢慢跑起来就行。好了，今天这个动作啊，咱们就分享到这里。感谢所有家人朋友的观看，没有关注的朋友们记得把关注点上，同时感觉好的朋友们把视频下方的赞给点上。那么在别人那里呢，或许是不传之秘，在大伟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82岁的老太太走路非常的稳健，上下楼买菜啊一点都不在话下。那么她是怎么做到的呢？答案就在一个锻炼的动作当中。这个动作的名字啊叫做踏云步。踏云步这个动作呢，源于道家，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全面的锻炼腿脚的动作。不仅仅啊可以快速的打开我们腿上6条经络，而且呢更能够引导我们的气血往下行。在做的时候还能够很好增加我们的肌肉力量，可以说这是一个非常全面的动作。那么今天呢，我把这个踏云步的动作分享出来，所有的朋友们一定要把这个动作学会。如果你感觉好的，记得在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并且把视频收藏下来。我们接下来开始进行动作的讲解。那么首先呢，先给大家演示一下踏云步这个动作，然后我们再把它拆解开来，讲解一下这个踏云步怎么去做，有哪些细节要注意。做的时候呢，把我们的腹部收紧，把我们的手放在我们的腰间2侧啊，然后来开始抬腿，我们的脚尖往上勾，往下压，往后脚尖上提，再抬2，像不像踩自行车啊？有点像吧？这个呢，就是我们踏云步的一个基础姿势。那么很多朋友看起来感觉特别简单，其实呢，你要了解到其中的门道以后，就会发现不容易的。为什么？我们刚开始做的时候，建议大家手扶着旁边的墙啊，找一堵墙去刚开始进行练习，这样更加安全。那么首先先讲齐腿啊，齐腿的姿势，脚尖上勾。勾上来以后，你看我的脚尖啊，腿往前蹬，脚尖下压，一定要压到底，然后腿往后这么去迈的时候，你看好，我们的脚尖是上提的，提上来，再提我们的腿来2，好，腹部收紧3、4。就这么去做，这个就是咱们的踏云步。你以为这个锻炼是锻炼到我们的右腿吗？不是的啊，你的左腿在支撑的时候也会来回的抖动。为什么？为了保持平衡。所以我们刚开始去练习的时候是手扶着墙，然后慢慢的，当我们掌握好这个动作的一个标准以后，我们就开始逐渐的把手从墙上面拿下来。拿下来以后，我们双手叉腰也好，双手这样稳定也好，只要你的身体能稳定，咱们慢慢的做啊，来给大家演示一个完整的。
把我们的腹部收紧，然后把双手打开，然后呢，我们把腿抬起来，往前去压，往后来1、2、3，腹部收紧，4，好，5、6啊，越做你会发现，其实除了你的右腿以外，左腿的臀部，包括你的小腿，都得到了充分的锻炼。所以咱们这个动作在做的时候，不仅仅是练一条腿，我们的另一条腿也能得到充分的锻炼。然后紧接着再把另一条腿开始做起来就行了。我们左右腿各为10下啊，然后呢为1轮，每天你可以做上2到3轮，坚持这么去练，你会发现你的稳定性啊，包括你腿脚的力量啊、经络啊都能打开。好了，今天的视频啊，咱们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没有关注的朋友们，记得关注我一波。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啊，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咱们今天啊来聊一聊脾胃。最近问这个话题的朋友啊非常的多。你要知道，在以前古人啊，他这么认为的，叫脾胃乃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就是说，一个人如果他的这个脾胃出了问题，那么紧接着他的气血状态啊都会大幅度的下降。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脾胃啊叫后天之本。说白了，我们吃进去的东西能不能转为能量，都是谁说了算？就是我们的脾宝宝、胃宝宝说了算。如果你的脾胃总是不开心，那么它的转化率啊会变得非常的低，能量变得非常的少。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整个状态自然而然就下降了。那么现在有很多朋友，特别是女性朋友，过了50岁以后啊，就像过2座山一样，一个呢叫做更年期，一个啊就叫小绝小经。它这个东西啊，一到后面以后啊，整个状态都会大幅度的下降，包括我们的气血啊也会大幅度的下降。那有很多人啊一下子被整得手足无措，不知道怎么办。这个时候呢，你找谁呢？还是找我们的脾胃。脾胃只要一好，你会发现它就是一根定海神针。它一好了以后，你的各项的状态都不会有太大的波动。但是如果脾胃一差，各种各样的问题会咚咚咚接二连三的来敲你的门。那么咱们的脾胃不好的朋友们怎么办呢？其实非常简单。首先呢，我们在日常当中要学会多搓手。为什么要搓手呢？我们的手上啊，大拇指下侧就大鱼际边上这么一侧，有一条线，包括小孩，包括老人，都是连着我们的脾经的。我们从这里把它转开啊，慢慢的转，每天你可以从下往上去转上一个20下。这个地方你去摸，它会有一条大筋啊，大绳子。特别是脾胃越不好，这根筋就越硬，我们就要把这根筋啊给它拔开来，转开来就行了。这个是我们日常当中每天都可以去做的啊，做上一个20下、30下。第二个呢，就是找到谁呢？找到我们的小腿啊，小腿内侧，大家看内侧这条线，我们从我们的胫骨后缘这个位置，你看摸一下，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台阶，硬硬邦邦的，就顺着这从下往上这么去摸。你要如果不知道的话，你整个大鱼际贴上去，就这么往上去推就行。每天可以去推上一个30下、50下。咱们在推的时候，这条线走的就是脾经。我们说搓脾线，搓脾线就是这条线。这条线咱们在推的时候，很多人里面会有疙疙瘩瘩的，感觉到里面有很多小气泡。我们一定要把这些小气泡给它怎么样推平，像熨斗一样把它熨平了。这些小气泡就是阻碍我们脾经正常往里面走的一些东西，我们要把它搞没有。好了，这2条线啊，加上我们手上的2条线都找到了，一共4条线。那么还有一个地方是在哪里呢？就在我们的肚脐当中。肚脐这里啊，可以说是我们脾胃的门。你看小的时候，我们还是婴儿的时候，一条线从这里穿过来，好的东西啊，都从这个小袋子里面进去。过了这扇门，就是我们的脾胃。所以呢，我们有很多人啊，把这个地方给忽略了。那么有人在冬天啊，他一摸这里都没有温度啊，有的人啊，他是感觉到每天这里苦啊，有味儿，或者你往上反着。有的朋友感觉这里啊，全是小湿啊，同学，小水同学，小寒同学，怎么办？就找到我们的肚脐，用南怀瑾老师曾经分享的一个方法啊，这个方法其实非常简单，人人家里面都有，人人都能做，而且这个方法用完以后感觉非常好。我们准备花椒6到7颗，艾绒1小撮，再加上桂圆肉1颗。你看起来这些东西都平平无奇，但是把它组合在一起，我们把它捣碎，捣碎了以后用蜂蜜把它一搓，搓成小丸子，每天晚上就放在我们的肚脐当中。这个里面的这3样，你看，比如艾绒，艾绒又称之为叫至阳之草。你要知道，万物之间相生相克，有了这个阳光在，你还担心什么寒啊？担心什么冷啊？担心什么湿啊？
对不对？它们都会通通的跑掉。所以我们放在我们的肚脐当中，再加上桂圆肉，它不仅入着我们的脾大宝这条线，它还能让我们的红色的水啊快速的往上提升，对女性朋友非常的好。再加上花椒，花椒它窜走能力强，我们的脾胃啊它非常的大，地盘很大，你一定需要一些窜走能力强的，带着我们这个小太阳，带着我们的桂圆肉在里面到处绕。所以呢，花椒就扮演了其中的角色。我们这3样合在一起，每天晚上用，坚持一段时间以后，你就会发现明显的不一样。同时在这里也给大家讲一下，我们脚底也是一样的，脚底呢贴在脚底的涌泉，在冬天去贴非常好，因为涌泉呢是我们的肾大宝这条线的这条经络的什么呢？它的一个发车点，所以呢一定要贴在我们的涌泉上，肚脐1颗，2个脚底涌泉各1颗，晚上去贴，白天就把它撕掉，就这么简单。有很多朋友说，老师你讲的这个方法有没有成品啊？我自己动手能力不强，给大家讲一下，我们师门当中做这个肚脐贴已经非常久的时间了，而且所有的材料都是我们师门当中亲自把关。你既然已经听到这里，那么我也把成品我们师门当中的肚脐贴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看，就是这盒肚脐贴已经帮助了很多人养好了脾胃。这盒肚脐贴和你市面上面见过的所有的肚脐贴都不一样。为什么这么说？咱们打开盖子就知道，轻轻的闻一下，你会闻到里面的味道非常的浓郁。大家要知道，味道是骗不了人的，味道越浓郁，证明里面的选材用料越真。而且我要给大家说的是，这盒肚脐贴是咱们师门当中自己去做的，里面只有3种材料。第一个艾绒，艾绒选的是谁？一定要是朝着阳面的艾。这个艾绒啊，它生长周期一定要是1年以上，在阳光的照射下，一定要是每天满足10个小时以上的阳光照射，所以呢叫做纯阳艾。第二个就是这个桂圆，桂圆也有讲究，叫做广西博白的桂圆。这种桂圆肉呢，它出来的能非常好的去激活我们里面的这个小气小血，让我们红色的水啊变得更充足，让我们的脾大宝啊变得更喜欢它。第3个就是它的花椒，不是平常的花椒，而是四川的花椒。四川的花椒它的窜走能力更强，而且它带着小温小阳，能让我们整个里面像这个暖阳一样照射的感觉，所以你用完以后，整个肚子当中啊都暖洋洋的，非常舒服。那么从里面呢，咱们拿出1小颗啊，拿出这么1小颗，这个呢外面是一层油脂，我们每1颗都在外面附上了1层油。为什么？因为做工非常的好啊！你看拿出来以后就是这样的1小颗，每天晚上我们一定要记住是晚上贴，就用它上面的这个纸直接贴在肚脐当中，脚底的话2个脚涌泉也可以把它贴上，1个肚脐2个脚底，贴完以后你坚持一段时间，大概就1个月左右，你会发现完全不一样。这个肚脐贴有的时候我自己比如说累了，或者说我感觉自己的脾胃不开心，我自己也会去用。用完什么感觉呢？大概3天左右到4天左右的时候，你会发现肚子当中像升起了一股小太阳一样，暖暖洋洋的，脚上像踏着个风火龙，从我们的这个涌泉当中感觉到热热乎乎的，非常的舒服。这种感觉我相信只有用过真材实料做着这个小丸子的人，你才能感受得到。一般市面上面它的这个小丸子的材料我们都不好说啊，咱们这个小丸子的材料每一样都是真材实料，大家可以去感受感受我们师门当中做出来的这个肚脐贴和你们去做的完全不一样，用起来感觉也不一样。所以我们选择东西的时候一定要选择